行为对象、危害结果和行为状态。那第一是行为对象，行为对象呢，就行为作用的人或者物。那行为对象呢，它是一种选择性要素，有的犯罪有行为对象，有的犯罪没有行为对象。像故意杀人罪是有行为对象的，对象是人，但是伪证罪啊、偷越国边境罪是没有行为对象的，这个没有太大的意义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比较有意义的，叫危害结果。大家就会发现，危害结果有两种，一种是对法益造成的实际损害，一种是现实危险。杀人，把人给杀死了，这个叫实际损害；放火危及公共安全，这个叫一种现实危险。你感染了新冠肺炎，你到处咳嗽，到处吐痰，到了电梯就吐痰，那这其实都不需要导致人感染，就可以构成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，对吧？因为存在这种具体危险。那关于结果犯最复杂的是一个分类的问题，这也是我们考试的焦点，因为在这块地方分类比较乱。我相信大家都注意到这些分类。第一是行为犯和结果犯。行为犯就是一有行为就可能达到既遂，就像我们所说的伪证罪。伪证罪需不需要出现结果呢？不需要。那如果构成要件中需要出现结果，它就被称之为什么犯呢？结果犯。这是一种分类。但是各位又会发现，还有第二种分类，叫做实害犯和危险犯。实害犯就像故意杀人罪，它造成了实际损害。而危险犯又复杂了，因为危险犯其实有两种，一种叫具体危险犯，一种叫抽象危险犯。危险驾驶罪是不是危险犯？这个名词就告诉你它有危险吗？但是危险驾驶罪它的这种危险，各位觉得需不需要用证据予以证明？你需不需要证明它危及了公共安全？需要吗？张三喝了3两白酒，一吹181，他说警察同志，我清醒的不得了，我的酒量平常是3斤起，今天才喝了3两，你不信拿一套题给我来做一做。各位觉得这哥们构不构成危险驾驶罪？构成，因为这个危险是不需要证明的，这是立法推定的危险，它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行为犯。所以如果大家不做特别纠结的话，行为犯其实就叫什么犯？抽象危险犯。但是还有一种危险犯叫具体危险。放火，有一年考过20厘米的小火苗案，我拆迁纠纷在高速公路的连接处放了一个20厘米的小火苗，大家觉得可怕还是可笑？可笑。能构成放火罪吗？不构成。因为放火罪的这个危险要不要用证据予以证明？要。所以它是司法认定的危险。那因此各位就要注意了，危险犯有两种，一种是抽象危险，一种是具体危险。抽象危险就是我们所说的行为犯，它这个危险是立法推定的，一有行为就推定有危险。还有一种危险叫具体危险犯，具体危险的危险它是司法认定的。所以各位就会发现结果犯这个概念，它其实包括2个层次，一个是广义的结果犯，广义的结果犯既包括实际损害，还包括什么？具体危险。狭义的结果犯就是所谓的实害犯。我表达清楚没有？所以有一年就考过一道题，他说抽象危险属于构成要件的危害结果，大家选不选？抽象危险属于构成要件的危害结果，选不选？定义说危害结果是什么？是实际损害和什么？现实危险。就是说从最广的角度，结果犯也只包括实害犯和什么？具体危险犯，而不包括抽象危险。因为抽象危险是一种什么危险？立法推定的危险。我表达清楚没有？就像高空抛物，高空抛物如果要构成以危险方法危害公共安全罪，大家觉得需不需要证明？你就是扔了一块石头，能不能够定罪？不能，还要证明它危及了公共安全。我表达清楚没有？这个是一个概念性的问题。
我就曾经办过一个案件，是一个爆炸案，这个案件太搞笑了。这哥们跟老婆离婚了，非常生气觉得都是岳父岳母给作的，所以决定把岳父岳母干掉他过年的时候把烟花爆竹的火药都掰断，攒了一茶叶盒大概那么大，里面全都是烟花爆竹的火药，叫引火药，然后放在茶叶盒里面，就扔到岳父岳母家，想把岳父岳母炸死，连根引线都没有最后公安机关的鉴定说，这么一包烟火药相当于多少吨 TNT 炸弹，在多少范围内能够炸死多少人。其实大家会发现，司法机关是想证明他有具体危险，对吧？那我就在说，我说来往我身上扔，看有没有可能爆炸，这根本就不可能爆炸嘛，理解我的意思没有大家觉得人可能爆炸吗？有可能吗？真的是不可能，因为连根引线都没有，这是不可能的。哪种是有可能的？我告诉大家，啤酒瓶里面装上烟花爆竹，然后拿一个火往里面一摔，啪扔过去，有没有可能爆炸？有可能，但是你连根引线都没有，你说靠摩擦起电，那不可能行为状态那是下一个问题，那是过失的问题嘛，它至少不构成爆炸罪，理解我的意思没有好，行为状态呢，就时间、空间和地点。对于绝大多数犯罪而言时间、空间和方法都不是必备要素，但是对量刑是有意义的。夜黑风高下杀人跟光天化日下杀人，哪个刑罚更重吗？光天化日嘛杀完人之后又碎尸，跟普通杀人哪个刑罚更重？碎尸嘛。但是对于少数犯罪而言，时间、地点和方法可能就是必备要素。就像我们刚才所说的抓癞蛤蟆，非法狩猎罪，在国家禁止狩猎的地区，禁止狩猎的时间，采取禁止狩猎的工具去狩猎。有些人抓鸟，利用那种天罗地网、断子绝孙网，那这种就是禁止狩猎的工具，就有可能构成非法狩猎罪。